这两天呢，有件事儿特别好玩啊，就是大家都知道我在网上一贯是被人打为大外宣呐，是吧？就说我就是什么内有胡锡进，外有王志安呐，这两个人遥相呼应，都是属于大外宣的代表人物啊。这方舟子当时在网上跟我说的嘛，方舟子这个人对我那是怀恨在心呐，因为我把他一生的饭碗都给端掉了啊。当然，很多人跟他的观点都一样啊，就认为我是大外宣。但是呢，最近呢，就是这些在网上天天口口声声说我是大外宣的人呢，也被革命群众打成了大外宣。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就特别可笑，这就有点类似于文革嘛，就天天抓特务、抓汉奸、抓走资派、抓反革命，结果最后自己也变成了被别人抓的这个特务和反革命。那自己的逻辑最终走向了自己的反面，我觉得这件事情就充满了幽默感啊。所以我今天就特别想来说一说，就是大外宣这个话题，因为在推特上也好啊，在海外的华人圈里面，很多人都热衷于讨论于谁是大外宣，什么才是大外宣？我今天就来讲讲这个话题。首先，我想讲那些人说我是大外宣的那些理由啊，无非就是这么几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我是央视出身，有原罪嘛。你是央视干了将近20年，你怎么不可能是大外宣呢？好么样的你辞职了，在市场上做了奖2年，然后你就跑到海外去了，可疑，是不是？所以有人说了嘛，其实当时把我封杀，让我1年损失几百万呢，目的就是为了演双簧，让我打入到海外民运势力里面去，瓦解海外的民主运动。这样的话呢，这个你必须你事先受点苦啊。你看那电影里头钢铁战士了吗？或者说那什么呢？就是要打入敌人内部的时候啊，都必须要先把这人打一顿。哎，你杨子荣上那个威虎山，那人土匪考察他的时候，不也得考察他那些联络暗号啊，甚至是让他杀一下革命群众啊，才能表现出他的忠心嘛，对不对？所以把我封杀了，目的就是为了让我打入到海外的民运势力里面，这是第一个理由，是吧？第二个呢，就是说，就是这个。就是我没有在网上喊反动口号，比如说大家一提都是天天喊打倒共产党，还有就是说管共产党人就都叫共匪，我还叫中共，甚至有的时候还叫中国共产党，还比如说叫老毛，我叫老毛，人家都管他叫腊肉啊。习近平他说别人都叫习包子，你为什么管他叫习近平啊？因为在海外这个平台里头叫习近平，说白了这就属于你其实像大外宣，因为你不敢管他叫习包子，是不是？老毛你为什么不管他叫腊肉呢？是不是？你非得要管他叫老毛呢？啊，这是第二个理由。第三个理由呢，就是有的时候啊，说的这个话好像还对共产党有利啊。比如说你说这个中国经济能追上美国呀，还中国的高铁建设还不错呀，是吧？这个你看，你这个我们都在讲什么？我们都在讲，凡是对共产党有利的，我们都不能说；凡是共产党说的是真的，我们都认为是假的，两个凡是嘛。但是你呢？你就没有通过忠诚测试，你还在讲一些对共产党有利的事情，那这不就是大外宣吗？是吧？这是第三个方面啊。第四个方面就说，你看他虽然说他可能被封杀是真的啊，但是呢，他话还留个活口，天天呢他不把话说死，是吧？他不还喊我共产党我跟你不共戴天，他还留点活路，想回国。比如说，现在共产党如果要任命他当中央电视台的台长，他立马买张机票他就回去了，他肯定就不在海外混了，是吧？基本上就是这4个理由啊。这个我个人觉得这大致分为2个方面咱们讨论。第一个就是动机论，哎，就比如说，我想回国呀，还有这个，比如说这个，阴谋论啊，就是说有人把我潜伏到海外来潜伏了啊，这都是阴谋论和动机论。其实动机论和阴谋论其实没有办法证伪。你比如说我自己脑子里想什么，别人怎么会知道呢？或者说其他人这些想什么，我也没有办法知道。所以我们在讨论问题的时候啊，我个人觉得动机论没有价值。我当年在微博的时候，我在网上跟别人讨论的时候，我就经常说这么个原则：我们不要涉及到动机论，因为动机论我们没有办法证伪。这是第一点。另外呢，其实我个人觉得啊，对于有些人跟境内有着千丝万缕关系的啊，我们要有体谅之心。你就比如说我自己，我当时在2年前刚离开中国的时候啊，因为我还想着我要回国，有可能来继续做采访，所以我在推特上说话肯定是跟我现在比，那要收着很多。
我现在呢，我就可以很多方面直抒胸臆了。但当时我要考虑到我说这些话回去之后，有关部门会收拾我，所以我就肯定有所保留。我觉得这一点呢是可以理解的。我们作为每一个中国人，可能跟境内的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有的人或者是父母在境内，有的人是资产在境内，有的人是工作在境内，有的人故乡在境内，是不是？他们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他们其实怎么说呢？在这个网上啊，不能把话说满，不能把话表现得那么极端，在我看来都是可以理解的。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如果不能体谅别人的难处，不能共情别人的难处，在我看来啊，信仰什么都没有意义。大家都知道那个共产党啊，其实做事情没有底线，整体人类没有底线。那么既然如此，我们为什么要逼迫每一个人都要走到一个随时被对方迫害的地步呢？有的人并不愿意被对方迫害啊，虽然他也在网上想要表达呀，那我们应该尊重别人，对不对？所以我个人觉得这种体谅别人难处的这一种怎么说呢？情怀吧，是一个人呐，是不是善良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志。如果一个人足够善良，就能体谅其他人的难处。相反，如果你用所谓的政治标准代替一切是非，你就会被逼别人去表态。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这个，我为什么没有喊那些打倒共产党的口号呢？啊，虽然我现在我说了，我自己已经不打算回去了。我是这么看这个问题啊，就是这个喊这个口号没有什么意义啊。你喊这个打倒共产党，能把它打倒吗？你们在海外喊了几十年了，其实共产党也没倒，是不是？喊这种极端的口号，除了自嗨以外，有什么价值呢？在我看来，没有任何价值，是吧？还有一个就是说，你说的这个事情到底对谁有利？这个问题其实也不在我的考虑范围之内。为什么呢？因为我作为一个新闻记者啊，我认为最重要的标准是它是不是事实。如果是事实，我们就应该把它讲出来；如果不是事实，我们就应该无视它，或者是也讲出来它不是事实。至于这个事实对谁有利啊，不应该成为一个新闻工作者考虑这个问题的标准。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这个，我刚上推特的时候，那时候我还在国内，我在推特上我就看很多人在讲这个三峡大坝要垮了。每年到雨季的时候，就有一些人说完了，三峡大坝要垮了。他们的理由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三峡大坝啊，因为共产党他肯定建这个工程的时候搜刮民脂民膏啊，贪污腐败啊，这个工程质量不可能好，所以三峡大坝肯定是早晚有一天要垮，不是今年垮就是明年垮，是吧？我当时看到这些帖子的时候，我就觉得特别可笑。为什么？因为三峡我去采访过，就在建设的时候我去采访过，它的总设计师叫陆有梅，我当时还采访过，所以我知道三峡大坝它不可能垮。就是三峡大坝本身它是否应该建，在境内是的确存在着巨大的争议，比如说它有环境的评估啊、影响啊什么之类的。但是你说三峡大坝要垮了，其实在我看来就极其可笑。为什么？它不是一个事实啊！你传播这种不是事实的信息有什么价值呢？你认为传播这样的信息真的能够动摇共产党的统治吗？我觉得不会啊。所以在我看来，其实不管这个信息对谁有利啊，如果你传播虚假消息，这本身这件事情就足够可笑了。所以在我看来呢，就是讨论问题的标准根本不应该考虑是因为这件事情对谁有利，而是只应该依据于事实和逻辑进行讨论。这是我坚持在网上讨论的标准啊，不管是在境内和境外，我都愿意坚持这样的原则。这是我自己的讨论啊。接下来我们要讨论，那你说共产党在海外有没有大外宣呢？那么如果有大外宣，什么是大外宣的标准呢？那么我个人认为，那首先它是有大外宣的，不是没有。那么大外宣的标准，在我看来就只有一个标准，你是不是拿了共产党的钱？大家都知道啊，在油管上做节目啊，其中有一个标准，如果你这个节目是有人给你付费来制作的，你必须在你的视频上你打上，你说本节目有人付费，有付费内容。付费内容是什么意思？就提醒观众啊，就是说你其实这个内容中间有人给你出钱了，所以
你这个节目的内容可能跟那个人之间有利益关系，这就是油管的原则嘛。只要打清楚了，你也可以播。包括推特上也是一样，他把中国的那些新华社啊、人民日报啊，包括胡锡进啊都打上了，这是中国政府资助的这样的一个媒体。为什么？因为他们之间有利益关系嘛，所以他们说的话你要多想一想。我个人认为这就是大外宣的标准，你是不是拿钱了？你拿中国政府的钱了？那么中国政府在海外建了很多这种所谓的外宣组织，大家都知道啊，比如说有很多假外媒，是吧？大家都知道什么世界日报啊，什么欧洲时报啊、侨报啊、大公报啊、南华早报啊，这些报纸啊，表面上看着都是外媒，但其实都是中国政府出钱办的。那么中国政府出钱办了很多这样的媒体的目的呢，其实是为了营造一个所谓的这个海外的支持中共的这个媒体矩阵，是吧？因为它有这个需要啊，它的需要主要是有2个方面。第一呢，就是营造一个万方来朝的这么一个需要。大家都知道19大的时候，当时出过一个很有趣的新闻，是吧？当时在新闻发布会的时候，当时的新闻发布会还是可以外媒提问啊，结果新闻发布会有一个女记者，是吧？叫全美电视台的执行台长啊，这个人叫张慧君啊，在那儿提问呢。旁边有个国内的女记者就看不过去了，就翻白眼儿，连续翻白眼儿。他们2个一红一蓝，结果被现场直播出去了。结果这件事情一下子就炸了窝。最终媒体发现，这个所谓的张慧君所从事的那个机构叫全美电视台，其实就是一个假外媒。那个电视台虽然叫全美电视台，可能全美国加起来看的人数可能都不超过100个人，他那电视台整个的人数可能也就3、5个人，然后整个背后的背景就是中资嘛。那类似这样的机构是不少的。中共啊，在国内搞一些重大活动的时候，他要邀请一些外媒来，你如果有全是 CNN 和 BBC， 他不会听你招呼啊，他会问一些你不喜欢的问题啊。那如果你既想营造一个外媒提问，又想让自己能够控制，怎么办呢？就在外面搞这个假外媒，就是这些外媒，名头都很大，然后呢，其实呢，可能就是一个人。你比如说这个什么世界日报啊，什么侨报啊，你听起来title很大啊，你到很多全世界各地的华人社区里看，都有那个title特别大的那些所谓的新闻机构。但其实可能就1个人、2个人，日本也不少啊，日本有20多家中文媒体啊，哎，名字起的都不得了，都很大，可能一般就是1个人。我跟你讲，我们当时搞这个机构的时候啊，我们也讨论这个名字啊，是吧？我曾经想过，我们要不干脆就叫宇宙新闻社，因为这个世界日报已经都被人用过了，是不是？对吧？不能再大了，再大就得是宇宙了，是吧？这太阳系也没什么意思，干脆叫宇宙吧。啊，宇宙新闻社一听那肯定是高大上啊，这新华社啊、人民日报，那跟我们比起来都是小弟，美联社什么之类的，那都是分支机构，是不是？给人那种感觉。后来我说不好，这个宇宙一看就像宇宙牌香烟一样，是不是？我说要不叫火星社。你想啊，火星社一语双关，为什么？火星哪有火星呢？我们就去到哪报道。还有一个，马斯克马上就要移民火星了。火星将来是人类的第2故乡，站在火星的立场看地球，最客观了，是不是？后来我们都没有采用这个方案，还是叫王巨拍案了。为什么呢？就是觉得那些名词太像大外宣，就大外宣的特征就是名头搞得无穷大，其实就1个人，是不是？日本也有啊，华人的那些通讯社，名字我就不点了啊，叫什么什么之类的，其实就1个人办公，是吧？就骗钱的，是吧？这个我个人觉得，就是这种是全世界各地的华人群体都有，他们或者是直接从中共那拿钱，或者是为了在国内做生意，用这个大的 title 去骗这些国内的中国人，因为中国人特别认这个 title， 一听说世界日报，哎呀，那肯定是一个大规模的这个报纸，是不是？影响力肯定巨大，要不你怎么敢叫世界日报呢？但其实可能这些世界日报就是2个人的世界，是吧？这是一个功能。第2个功能啊，就是他为什么搞这假外媒呢？他是为了搞这个投放一些假消息。大家都知道，去年啊，就是中美大家在争论，就是个病毒到底来源于什么的时候，就国内的报纸就援引一篇外媒的报道，说瑞士有一个叫威尔逊·爱德华的科学家在网上发言了，说美国一直在打压呀，现在这个
病毒溯源的这个科学家，第一个阶段的科学家，其实那意思就是说，这病毒是你们美国人搞的，然后溯源的过程中间发现是你们美国人搞的吧，你们就开始打压我们了，那国内就开始纷纷转载啊。这个威尔逊·爱德华据说是一个瑞士的科学家，结果没过几天呢，瑞士驻华大使馆就发了一个声明，说我们查了，我们瑞士没有一个叫威尔逊爱德华的人，没这个人。其次呢，学术期刊上也没有以威尔逊·爱德华署名的文章。第三呢，他说这个推特的账号呢，注册了3天就发了这么一条帖子。我们觉得其实这个推特啊，可能不是因为社交需求而注册的。后来查清楚啊，其实这个威尔逊·爱德华这个账号肯定就是假的，就是中国的一些官媒背后搞的，搞成这个假账号之后发了一个假消息，就被一个斐济的华人网叫搞个手机 APP 叫什么南太平洋什么资讯啊，一听也是抬头大的不得了。你想南太平洋把美国都给包括了，是吧？他们转载了英文的一个报纸，然后于是国内的人民日报、新华社、环球时报就通通都开始转载了。这就是有意的给国内投放一些假消息，这也是这些假外媒的功能之一啊。但是对于对外宣传，其实啊，这些大外宣啊，就这些所谓的机构啊，用处不大，应该说啊，因为大家都知道，当然也不是说没有啊，因为海外有一批华人中间就看那些什么侨报啊、世界日报的，但是我觉得是少数。像自媒体里头啊，他们也有一批，你比如说这个油管里头，是不是有郑国成这些人？是吧？从国内翻墙出来，在油管开始做自媒体的，你想想，国内能够翻墙出来，本身就够寻衅滋事的标准了，他还能在油管上做节目。不过他的节目基本上都是骂这些美国、骂日本、骂台湾，是吧？当然有的时候也经常骂我了啊。但是这些小粉红的账号呢，肯定是有关部门的默许和支持才可以这么做，否则早抓起来了。但是这郑国成有一次不是喝多了吗？喝多了就不小心暴露出来这真实的人性，是吧？就说他自己家里头人民因为越级上访被收拾，然后他就开始开口大骂，说这些人啊，一方面天天骂美国，另外一方面把自己的子女都送到美国去，然后普通的老百姓偷过东西判3年，结果他们贪了几个亿也判3年，这有什么公理可言？喝多了啊，天天在网上直播的时候，结果呢，第2天他就吓坏了，他就把这删了，删了之后。其实在网上全都传开了，爱国青年这个郑国成反水了。后来他那个账号关了几个月，估计不知道怎么表了忠心，才慢慢恢复啊。但是恢复其实也没啥用了。我的意思就是说，像这些人，其实你特别明确的可以知道他是拿钱了。我说这些目的就是说，只有一个，你说一个人是大外宣，你除非有证据证明这个人拿钱了，我认为他就是外宣。如果你没有证据证明这个人拿钱了，其实我们不能轻易说一个人是外宣。那么，不管这个人说的内容，他其实是对中共有利，还是对中共没利，我认为这都不是考察问题的标准。我们真正在这样的一个言论自由的环境里啊，讨论问题啊，在我看来就是应该只基于事实和逻辑讨论问题。甚至我可以这么讲，即便是对方是外宣，那又怎么着呢？一个言论自由的环境里头，真正对方是外宣，你也要有信心能够打败他。比如说美国就有毛派组织，他们就信仰老毛的那一套东西啊，红卫兵啊，去了之后他给你发这个红宝书啊，对不对？但是在一个充分的言论自由的环境里头，其实它并没有形成巨大的影响力，其实对美国社会也没有什么危害啊。你想表达你就表达了，你只要不宣扬暴力，不鼓动别人直接去拿枪去进攻白宫，你随便呢。所以我觉得对于一个言论自由的环境，大家应该有这样的一个自信，就是在信息充分竞争的情况下，讲事实、讲道理、讲真相的，一定会战胜那些虚假宣传的外宣。如果你连这个自信都没有，你何以跟他们去竞争呢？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啊。那最后我还想说其实我认为海外的很多人你别看他天天骂中共，但他其实是中共的反向大外宣。什么意思啊？就是这些人表现得如此之极端然后通过那种所谓的造谣抹黑的方式去反共其实对于很多境内的普通老百姓来说其实是把他们都赶向了共产党那一面。就像我一开始讲的，我刚刚上推特的时候看到这些网上
这些所谓的反共人士啊，一个是话语那么极端，其次呢，表现出来对自己反对力量的那种戾气，还有一个就是不遗余力的通过这种造谣的方式啊，什么9000万人退党啊，三峡大坝要垮了啊，中国的经济马上就要崩溃了，这种方式在网上传播谣言的啊，把大多数人都吓走了，包括我，当时就觉得这些人不可理喻。就是虽然在境内的很多人啊，生活的时候都会觉得中共不好，限制言论自由啊，没有人权呐，然后其实打击异己啊，这个大家都知道，我们每一个在境内生活的人不知道吗？但是相比于中共跟这些海外的这些人比起来啊，大家发现呢，这些人比中共还要极端。你想想他在网上表现出来那个言论，是吧？就是面对不同意见那种杀伐之气。就我自己的经历，是吧？我这个反对中共，我从国内跑出来，中共还没有对我采取什么措施，你看很多人对我都要发出死亡威胁了，是不是？那你想想，对于很多那些普通的老百姓，在政治诉求上没有那么强烈的老百姓，他会觉得非常可怕。虽然说中共不好，但是跟这些人比起来，他们觉得好像中共比他们还强一些。就两个烂苹果之间啊，至少中共那个烂苹果比他们还有一些底线。那么这些人实际上是把大多数温和理性的这些普通的老百姓啊，都推到了中共这一边。我说的不是我自己，其实境内很多普通老百姓对这些人的共同观感就是如此。所以我为什么要坚持在网上讲道理，通过讲事实的方式、讲逻辑的方式来讲道理？在我看来，第一就是我想强调的，所谓的喊口号是没有用的。其次，用极端喊口号的方式不但没有用，还会吓走那些普通的温和的老百姓。我们只有通过讲事实、讲逻辑、讲道理的方式，才能赢得更多的人对我们的支持，他们才能真正认识到中共这个统治集团呢，它到底存在的问题是什么，他们才会坚信真正反对中共的人，将来有一天取而代之的时候，你是一种更健康的力量。我愿意啊，为这样的工作而努力。我也希望啊，我们在海外啊，有言论自由环境下的中国人，每个人都变成这样的人，习惯这样的人，愿意为这样的规则努力奋斗的人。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至于他们管我至于他们管我叫不叫大外宣，我才不在乎呢。至于他们被打成大外宣，那叫活该呀，是吧？